今天是11月16号，更新一下的未来几天天气情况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农乐，每日更新天气。咱们这一片子未来3-4天之内没有雪，以晴好天气为主，但是寒潮、大风、降温来袭。今天全境刮大西北风或者是西风6至7级，个别地区阵风能够达到9级。咱们这个风是16、17号还得刮2天，气温骤降8至10度不等。16、17、18这3天气温偏低，白天最高温度在0度上徘徊，多地以0度为主和个别地区能够达到零下1、2度。19号气温略有回升，20号之后气温再次下降，详细情况视频介绍。今天家人们这风力偏大呀，咱们以西北风为主像咱们北塔了、库雷以西的以及奈曼大部、奥哈兴镇，咱们翁牛特起天山南部这一片粉色区域，这个风力都在7级偏硬，大西北风扎鲁特可有也不小，都是7级偏硬。说开鲁通辽的豪苏木以及咱保康通于乾安松原的福龙泉、白城往南的，咱们这一片子有个6级至7级的大西风或者是西北风，你看它这个风这个有点小幅度。咱们白城往北咱们这一片的风力是5至6，最大风力会出现在咱们土列毛豆镇、树木沟乡、霍林郭勒市三山乡以西北，50家统部克什克腾、临西大部以及江家店周边这一片的风力是8奔9，个别地区江家店你看了吗？已经达到了10级阵风咱们这场风今天夜间都不会停，因为夜间的11、2点钟时间段咱们都在刮，但是风力略微减弱，以5至6级为主，5级偏硬的大西北风刮一许。在17号白天也是继续刮一天，也是西北风，最大风力依然是咱们这一片的最大风力7级至8级。17号还得刮一天，一直到夜间嘛，17号的夜间才能杀风。18号之后咱们暂时就没有风了。